聊天啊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么现在呢，就来到了我的家乡，也就是有东方花园之称的槟城。这里除了有很多名胜古迹区之外，也是大家口中的美食天堂。今天的这支视频呢，就要带大家到槟城的各个角落去探索这里的道地美食。那事不宜迟，我们马上走吧。为什么你吃你自己？太好吃了！哇哦！哇！一整条香蕉。炸龟就在对面，鲅鱼饼也在这里。哦，给我一点。炸你的朋友，现在剩炸你的朋友。看书。这个马蹄是在巴厘古捞的，大家可以看哦，这是巴厘古捞很出名的那个壁画，然后那个昂哥就是在这一幅壁画下面卖这个马蹄。
我讲就对了。谢谢你 ，thank you。OK。这是非常好吃的肉夹馍，一定要来这里吃。为什么这么特别呢？因为它的酱料是用那个麦芽糖搅然后成的，所以跟其他地方的肉夹不一样。其他地方的肉夹是只是用虾膏。快点吃，要掉了啊！以上的这些食物呢，都是我们亲自尝试过后非常好吃哦，价格又不会很贵的美食。如果你是看了这支视频来到槟城尝试这些美食的话，就欢迎你在影片的地方留言，让我知道你们的感想。喜欢影片的朋友们，就欢迎把这支影片分享出去给更多人知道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为什么？很丑吗？不会讲。哈？我跟你讲，不要戴这个。你不要。戴戴戴戴。我跟你讲，不要戴。不好看吗？好看，好看。哎呦，害羞。哈哈，尴尬。